上海的客户装蓝牙钥匙，现在发走远程安装。有这个蓝牙钥匙，只要有手机的地方，只要手机在，钥匙就在啊。这是配钥匙的电脑，一起发走。只要你的宝马摩托车是无线钥匙，都可以安装这一个蓝牙钥匙。装上去之后，手机只需要靠近你的摩托车就能开锁。去看看我前面的视频啊，前面有蓝牙钥匙的视频的。